抱茶，你敢不敢跟我飙一下？你拿什么飙啊？别闹了，我这车1200cc， 你拿它跟我比，比什么？比速度啊！比速度。好啊，那你答应我，我要是赢了，你让我进强盛，叫我做生意。输了呢？输了，我一辈子不碰摩托。你说什么我都听你的。好啊，一言为定。山下那个红绿灯就是终点，我让你先走。推一下，老高，你不熟悉路况，前面第四个弯道提前进刹车，是个回头弯。你顾好你自己吧。你他妈会死啊！你以后不许骑车了。啊？你知道为什么你会输吗？你不要命！哎，说对了，说对了。其实，你太怕死了。你怕死就别作死啊！以后。明天把车给我卖了。小兔崽子，你不骑车了？